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那么昨天道指给了我们一定的惊悚，行情高开高走之后一路下杀，最终呢收了一个十字星。那么这个十字星呢，它是一个行情有一定反弹可能性的标志性的 K 线。那么在这里我们看到啊，行情走到这里面已经打到了144均线附近，这个均线位置是一个支撑位。我们知道这轮行情的反弹起始于1月20日。1月20日走出悟空阳线之后，走八戒阳线组和沙僧阳线组，沙僧阳线组之后，行情出现了一定的回落啊。那么这个位置一根阴线杀下来之后，把前面行情当中的悟空阳线、八戒阳线全部消灭掉。那么这轮行情出现了一个下跌的趋势，下跌趋势过程当中，我认为144均线这个位置是一个非常关键的点位，在这个位置上容易出现一定的反弹，并且呢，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行情的结构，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这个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正好是一个变盘的位置。如果能够在144均线，也就是32500美金附近能够支撑得住，那么行情还有重新启动反弹上来的可能性。我认为这种可能性还是比较大的，因为虽然有鹰派的声音，也就是说加息仍然要继续，因为高的通货膨胀预期已经给出来了，加息必然的事情，但是加息的幅度加息的速度是逐渐减缓的，这就给了市场一定的缓和性一定的缓冲地带。因此呢，在144均线附近也就是说32600点的这个位置上道琼斯工业指数是有机会出现一定的震荡反弹然后我们回到比特币的结构上来我们看到币安这个比特币的结构我已经画了出来在小日线和4小时级别线上可以看到，目前的收敛震荡结构没有被这轮的调整完全破坏。我们可以看一下上方高点25000美金附近跌到最低点大概是10个点的下跌回撤幅度。那么这一轮行情它的反弹幅度呢，已经超过了60%，也就是说从15476这个低点到25250已经是达到了60%的反弹。60%反弹之后有一定的回调，我认为是在合情合理的范围之内的，并且呢，这个结构依然维持在一个高位震荡。也就是说，目前比特币来说没有完全跟随美股的下跌趋势它在高位形成了一个横盘震荡的结构虽然呢最近空头的声音比较多但是它在事实上仍然处在一个多头的大的趋势当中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在前面分析当中给出来了日线级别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收完成之后通过了144均线压力、169均线压力，并且呢站上了19500美金这个19500美金呢是从去年6到12月份波谷连线连过来之后形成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压力位。那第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收完成之后做第二轮日线级别上涨。那第二轮日线级别上涨的标志性的阳线呢是在1月20日这一天形成了一个悟空阳线。悟空阳线走出来之后，上方出现了一个八戒阳线的势力范围，这个位置呢走势非常复杂，但是八戒阳线呢始终没有完全跌破。八戒阳线的起始位置，我认为是在22600点这个位置没有跌破的情况下，行情就依然有可能走出第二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收的一个沙僧阳线组和唐僧阳线组。那么通过合微 K 线可以看到周线级别上我们已经走出了一个周线级别悟空阳线和八戒阳线组。那么周线级别上就有可能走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最终呢到达目标点位28000点。那么当前行情处在一个震荡的结构当中，我们可以通过波峰连线、波谷连线画出来这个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发生假的下跌，然后反弹上来之后又回踩。那么这样的一个 S 型的结构呢，它依然处在一个这个三角形的运行轨迹当中。那么目前怎么样判断呢？我认为它正在形成一个相对来说的一个矩形结构在这个矩形结构当中，我们可以看到筹码正在矩形结构的居中的这个位置上进行震荡。那在这个结构完成之后呢，我认为有可能如果多头依旧存在的话，它有可能依照这个矩形结构形成一个更长一些的收敛三角形那么更长一些的收敛三角形意味着它的调整时间要拉长，拉长之后这个收敛三角形拉长之后会形成一个非常密实的位于22000点、23000美金这样的一个筹码密集区。我们有一个概念老人经常说的是股票市场很多人说横有多长，纵有多高。那想要拉升的情况下必须要有一个充足的调整时间之后，才会做进一步的拉升动作
所以呢，目前行情依然没有完全走坏的情况下特别是在周线级别上涨趋势依旧存在的情况下，我认为多头呢仍然有可能在这个位置上通过震荡之后猥琐发育再度冲出一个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的一个新高。那么这种情况下呢，我认为你布局多单的点位大概应该是在$22,500附近可以做一个第一个仓位的建仓因为这个位置是一个筹码密集区可以做一定的建仓。然后第二个点位呢，我认为是在箱体的底带部分也就是$22,000附近做第二个仓位。同时呢，这两个仓位要设置止损。做行情做趋势要重点注意的几点就是把握大的行情的趋势在合理的位置进场布局仓位，并且呢每个仓位都要设置止损最终呢拿着这些仓位拿到合理的位置，最后呢才能获得趋势上的利润。在调整过程当中，我们观察到以太坊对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呢依然处在一个强势的状态强势的原因呢是在21年5月份波峰连线连过来之后，通过交点在这个位置上形成了一定的支撑。这个支撑情况下，我认为以太坊对这个 BTC 的交易对容易走出一个日线级别的上涨西游完成一轮反弹，到达目标点位0.07附近，这样呢，以太坊未来有可能出现一个领涨行情。回到 USDT 交易对当中，我们可以看到以太坊目前和比特币类似的情况就在这里产生，形成了一个收敛的震荡的箱体结构在这样的箱体结构之前呢，我们可以看到以太坊出现了第一波日线级别上涨西游，第二波日线级别上涨西游进入了箱体结构。箱体结构只要不跌破$1,500，行情在这个里面就容易发生一个收敛震荡，并且呢这个收敛震荡完成之后依然有机会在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发生反弹。那么目标点位周线级别的目标点位是$2,000附近。那么 CFX 呢，昨天有一个利好消息，就是可以通过区块链进行质押年化，大概是在20%左右。虽然不建议大家去参与这个但是目前CFX 已经经历了一个比较大的调整。那么调整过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它之前的第一轮调整大概是在40%左右，那么目前的调整幅度呢，已经超过了第一轮的调整。那么调整的时间级别呢，我仍然认为是一个4小时级别的调整过程。首先这里面有悟空阳线悟空阴线组、八戒阴线组、沙僧阴线组和唐僧阴线组目前在这个位置上是有可能得到一定的支撑的因为前面行情当中波谷连线连过来之后在这个位置上在大概$0.2附近构成了一个支撑，只要这个位置不跌破，就有可能进行接下来的反弹。我们知道CFX 目前它是经历了一轮日线级别的上涨西游，然后进行了一个4小时级别的调整。如果跌破的话，它的时间级别将要放大到日线级别调整这一点呢一定要注意。所以呢，无论我们对 CFX 抱有多大的幻想，但是呢它的一个调整时间级别是有可能放大到日线级别的根据的就是我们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那方向切换的过程当中，我们往往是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进行小线到4小时级别的调整，但是如果出现时间级别放大它的调整深度也会加大。这样的话，在行情当中必须要搞一个止损进去但是呢，这个止损你是一个减仓的一个位置不是把仓位全部抛售。在行情当中，特别是趋势当中必须有币才能赚到后面趋势上的利润然后通过这样的一个结构呢，我们看到4小时级别它的最后的支撑大概是在0.2附近，如果跌破0.2略微进行减仓。同时呢，我们也可以看到它的一个4小时级别的144均线和169均线是逐渐上行的。我们可以看到前面在上涨过程当中也是在这个位上144均线和169均线构成了一定的支撑，然后围绕这个支撑开始一个快速的拉升拉升幅度超过了600%。6倍以上的上涨幅度。那么这轮行情它经历调整之后就有这样的机会首先我们要注意的是$0.2附近要进行减仓，那么补仓的位置你要根据这个4小时级别的169均线、144均线这样的延伸过来之后，如果出现焦点这个位置它们这个 K 线系统和这个均线系统形成汇合的这个位置，大概是在0.18附近0.17到0.18附近这个位置汇合之后它是一个支撑位要把之前比如说0.2止损这部分仓位重新捡回来然后把币做多，才有可能在后面行情当中吃到它什么呢？吃到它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的利润。我们可以看到周线级别上它走出了一个悟空阳线、八戒阳线，那么后面行情当中就有可能走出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如果出现周线级别上涨西游，你做多币的这个动作会让你获得非常大的利润。
那么对于 APT 来说啊，这轮行情啊，它几乎是一个龙头啊。对于它的调整呢，目前我认为逐渐会进入到尾声状态啊，它正在形成一个下跌的收敛结构。收敛结构接近焦点的这个位上，目前已经非常接近这个焦点了。接近焦点的这个位上，如果跌破这个平台期，就是一个可以进场、可以加仓的一个位置。这个位置加仓之后呢，我认为它的行情会这样演化。首先，我们看到了一轮急涨，急涨之后缓跌啊，这样呢，行情出现了一个出货的状态。出货状态之后，如果这个位置上出现了一个急跌，那么这样的位置就是一个黄金坑的位置。进入黄金坑之后，它有可能做出第二轮上涨动作。一般来说，行情的启动呢，会有这样的一个过程：急涨，然后啊，也就是吸收筹码之后啊，超级主流通过急拉吸收筹码之后，在这里通过缓跌锁定筹码啊，锁定高位套牢的筹码。锁定之后，一个急杀之后啊，然后把筹码重新捡回来啊，捡回来之后摊低超级主力的一个成本，摊低成本之后，然后缓慢的上涨进行第二波拉升啊，就是所谓的我们刚才前几堂课当中说的啊，吸锁拉洗啊，洗完之后抬阳套杀啊，逐渐的把筹码的价格拉升上去。那么对于 APT 的这种啊，之前行情当中，我们看到了已经解放所有筹码的这种币种啊，我们现在看的是永续，我们看一下它的现货啊，在这个位置上几乎解放了所有的筹码。然后它进行一个锁定过程之后，后面仍然有表现的机会啊！龙头币种一定要关注啊，因为龙头币种一般来说受到资金关注啊，受到超级主力关注啊，超级主力不会轻易把所有的筹码都抛售给市场啊，把这个便宜货都抛售给市场，它一定会在形成下跌结构之后啊，出完货之后一个急杀，然后把这个筹码重新找回来。所以呢，目前$12 APT 对于这轮行情来说，已经价格非常低了啊，在这个位置上有仓位之后，接近焦点变盘，如果在下方有一定机会的话啊，在这个底部的这个位置上啊加仓，后面的行情我认为它容易走第二轮上涨啊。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给我一个一键3连，感谢大家，再见。